人们以为自己能够控制野生动物，于是开始圈养。可一旦这些动物挣脱了束缚，就会暴露出它们原始的本性。相较于其他鳄鱼，美洲短吻鳄最显著的特征在于宽大的嘴巴，咬合力也更加惊人，可达900多公斤，相当于一辆载重1吨的卡车碾压的力度。在佛罗里达一个安静的海滨社区里，美洲短吻鳄闯入了一户居民的厨房里。我家厨房有条鳄鱼。到达现场的捕兽人试图将鳄鱼弄出厨房，但鳄鱼并不配合，张大嘴巴试图反抗。捕兽人拖它出去时，它又是撞墙，又是往前和往后猛挣。捕兽人会用什么办法制服愤怒的鳄鱼呢？当鳄鱼的嘴被捆上胶带时，你就知道危险终于消除了。敬请收看《真相生灵物语》，动物逃亡者。一个长鳞片的疑犯把厨房弄得一塌糊涂。那可不是什么小鬣蜥，不是什么小蜥。我家厨房进了条鳄鱼。鳄鱼把厨房的地板都占满了。一只流窜的鹿被控非法入侵。他可能看到了玻璃上的倒影，觉得能从那儿逃跑。那是他的机会之窗。动物园里的一只水獭引起了混乱。一只水獭突然就冲着我们过来了，我赶紧把它赶下去，我可不想被那家伙咬着。我们把野生动物带进我们的世界，动物园、农场或宠物，我们自以为能掌控它们。然而，一旦这些动物挣脱束缚，并开始奥尔兹马是中佛罗里达一个宁静的海滨社区。郡治安官办公室的夜班刚开始，就接到了一个惊慌失措的紧急电话。治安官办公室，我是弗罗斯蒂太太，出什么事了？呼叫者说他家有个入侵者，但这可不是什么惯盗，疑犯全副武装，极其危险。我家厨房有条鳄鱼。你觉得鳄鱼有多长？非常大。通缉美洲短吻鳄。副警长丹尼斯·多森立即被派往现场。日常工作中，我们每个月都要接到2次、3次各处发现鳄鱼或者野生动物的电话。大多数的鳄鱼都是附近河里的，或者是湖里的。在地球上生活超过1.5亿年的美洲短吻鳄，50年前成为濒危物种。多亏采取保护措施，它们的数量又增加了。现在，它们在佛罗里达的沼泽地里随处可见。但是你可不会在厨房里看到它。多森副警长怀疑报警电话是假的，但等他一到现场，他马上就知道那位女士在报警电话中没撒谎。我到这儿后看到了鳄鱼的头，它可不是什么小鬣蜥，不是什么小蜥。鳄鱼把厨房地板都占满了。这次我知道我们有麻烦了。多森通知控制中心，有条2.5米长的鳄鱼趴在一位女士家的地板上。新闻摄影师约翰·托马斯听到这通电话后，赶赴现场。我赶到房子这儿，发现捕兽人的卡车停在外面，后面放着一个大笼子。捕兽人告诉他，屋里的鳄鱼可能有3米长。我一听简直迫不及待想看到它。约翰蹑手蹑脚地走进去，我往里一看，鳄鱼就趴在那儿，真是一条很大的鳄鱼。我脑子里想，大的能进动物园了。捕兽人已开始工作了，正设法把巨大的鳄鱼弄出厨房。捕兽人进了厨房，把绳子套在鳄鱼身上，想控制住它。他们最好留点神。入侵者动作敏捷。据测试，美洲短吻鳄的咬合力可达900多公斤，相当于被一辆载重1吨的卡车碾压。
接近这么危险的动物本身就很冒险。狭窄的厨房更是让事情难上加难。他很不高兴，你能看出来他很烦躁，因为他的嘴一直张着，不停地发出嘶嘶的声音。所以我就退后了。你们哪位先生有对付鳄鱼的经验呢？都没有。哦，这可不是好兆头啊！哈哈。捕兽人决定耍个花招，安抚这头愤怒的野兽。他想拿一条大毛巾扔到鳄鱼的眼睛上，让它看不见东西，好让它平静下来。捕兽人看起来像个西班牙斗牛士，但这是佛罗里达，这条鳄鱼也不吃斗牛士那一套。一般会让鳄鱼平静下来，捕兽人是这么说的，但对这条鳄鱼没有作用。入侵者没什么心情打盹儿，捕兽人把大毛巾扔了进去。好吧，他要用武力来制服这头粗暴的野兽。鳄鱼决定嗅一嗅它的尖牙，让我们知道它不会束手就擒。鳄鱼从不挑食，这条90公斤的大怪兽要透了一扇纱门，就是为了找些点心。这个不速之客看来不想离开，显然他也不会安静下来。捕兽人拖着鳄鱼，拽着它穿过走廊时，鳄鱼疯狂地挣扎。这条鳄鱼一定很暴躁。捕兽人拖它出去时，它又是撞墙，又是往前和往后猛挣，试图做困兽之斗。这条响尾真让人永生难忘。又拖了几次，捕兽人总算把长着鳞的逃犯拖进了花园。鳄鱼变得非常的狂躁，只要是靠近它，可不是明智之举。所以每个人都躲得远远的。制服这条狂躁的鳄鱼，只用了一根细细的绳子。片刻，鳄鱼，他还要把这条被制服的鳄鱼装进袋子里。捕兽人沿着人行道一路拖着鳄鱼走，最后将它拴在了水泥电线杆上。疑犯是被捆住了，但他还是能咬你一口。我担心的是，它的嘴巴还没有合上呢。完全控制住鳄鱼，还需要重要的一步。当鳄鱼的嘴被捆上胶带时，你就知道危险终于消除了。一旦鳄鱼的嘴被捆上，气氛就轻松了，大家也不紧张了。你有权保持沉默啊！捕兽人准备把鳄鱼抬进笼子，在此之前还有最后一步要做。鳄鱼从鼻子到尾巴几乎有3米长。转移疑犯给新闻摄影师提供了一个千载难逢的机会。当时有我、2位警官，还有那位房主太太。他问我们：“好了，谁能帮我把鳄鱼抬起来装进卡车？”我一开始呢坐着没动，心想我可不要掺和进去，我也就是来拍拍照而已。但是呢，没有一个人挺身而出，所以我犹豫了一下。我心想，我什么时候才能再有抬鳄鱼的机会呢？于是我说：“我来吧。”我把相机给了别人，请人帮忙拍照。不过抬鳄鱼说起来容易，做起来难。我们把它抬起来。好的，先抓住它的前腿。我抓着一条前腿和一条后腿，我们俩一人抬一头。突然，鳄鱼就甩起了尾巴，狠狠地抽了我一下，把我给抽懵了。我俩抬着鳄鱼走到卡车的后面，笼子就搁在里面。我们一边数着1、2、3，一边就把鳄鱼扔了。就这样，这条鳄鱼被锁了起来。鳄鱼被关进笼子后，一位警官就汇报说，有一个10点15，
一条鳄鱼10点15，用我们的话来说就是逮捕一个。再见，鳄鱼。逃亡的爬行动物被关起来了，但在迈阿密的一条路上，一个身手敏捷的逃犯还在亡命天涯。白尾鹿的适应能力极强，这也让它们成为了世界上分布最广泛的动物之一。奔跑时，它们会翘起尾巴，露出尾底的白毛，这也是白尾鹿得名的原因。一次擅闯民宅的行为，让这种看似可爱的家伙变成了非法入侵的害人之鹿。我走到7号公寓，我发现窗户全都碎了。被白尾鹿入侵的房子变得一团糟。为了赶走这只入侵者，警察和动物管理员一起行动。如果鹿困在了公寓里，它是不知道该如何逃跑的。你必须给它创造条件。他们试图用悄悄打开门的方式引出白尾鹿。这个方法能奏效吗？别走开，真相生灵物语，动物逃亡者正在播出。警察追了6天后，追到市里的一个购物中心。捉摸不定的逃犯爬到了树上。他在树上！他在树上！警察举着枪朝树上射击，想找机会把他撂倒。他就在那儿！打他！他在树上，看得见吗？围观人群在大呼小叫，但逃犯不肯乖乖下来。通缉僧帽猴。这只不同寻常的宠物从主人家逃了出来。潜逃1周后，冒失的家伙不打算束手就擒了。事实上，他更想在树上玩，眼看就要掉下树枝了。他突然纵身一跃，真吃惊。猴子缉捕团不打算不战而退，但他踪影全无，狡猾的猴子貌似逃之夭夭了。还没有，窄窄的墙壁对健步如飞的猴子来说不在话下。猴子越跑越快，眨眼不见了。但野猴追捕行动仍未结束。狗叫声把追捕者引到了附近一家汽车配件店，但这个堆满机器的仓库里全是藏身之地。他就在这儿不见的。精疲力竭的逃犯想找个地方休息休息。这正是他要找的地方，他想藏起来喘口气。有人发现了什么？这次能抓住他吗？逃亡1周后，这个高调的逃犯终于被抓住了。在高高的树上，尾巴也许能让他灵活地转来转去，但现在就不太好使了。拿麻醉枪的男人给他来了一枪。厉声嚎叫的猴子不知道人们是在为他好。人们尝到了胜利的滋味。这名逃犯可不想安安静静的就范。为了抓住狡猾的逃犯，一大群人倾巢出动，他被撂倒了，暂时出局了。四处打劫的猴子引来一群人的围追堵截。在奥艾瓦州的西达拉皮兹，一只毛茸茸的重罪犯引起了人们的注意。维修主管里克马克尔正要去上班，今天似乎只是个普通的春日。我们在西达拉皮兹镇的东北边，我们这儿有一片公寓区，184间房。他一到剑桥公寓区，就发现有什么不对。我走到7号公寓，我发现窗户全都碎了。有人闯进去了。李克想好好检查下破坏程度。我打开了锁，把门稍微推开，好看看屋里的情况是什么样的。眼前所见让他大吃一惊。屋里边被搞得乱七八糟，碎玻璃到处都是，里面真是一塌糊涂。入侵者还在里面，他可不是寻常的笨盗贼。
通缉白尾鹿。全美大约有2000万只海尾鹿，而且数量还在增加。鹿撞上汽车的事时有发生，但它们很少会触犯法律。但这只害群之鹿却涉嫌非法入侵，李克知道他急需后援。我们当时就报警了。想要把这个大眼睛的入侵者赶走，光靠警察可不够。艾奥瓦州西达拉皮兹的居民跟一个破门而入的4条腿罪犯陷入了僵持。几分钟后，警察赶到现场，但警察更擅长处理2条腿的嫌犯，而不是离群的鹿，所以他们叫了动物管理员特里罗斯科尔来帮忙。我过来的时候，现场有一点混乱，警察和居民都在想办法帮助鹿找到回去的路，让它回到它原来的地方。这可不是寻常的求助电话。鹿闯到公寓区的情况是很少见的，比如这只鹿闯到人这么多的地方就更罕见了。他们会尽量避开这种地方和场合的。这只鹿呢，就像是从天而降一样，它不知道怎么办、怎么应对，在这儿引起了一点混乱。罗斯科尔知道他们要赶快行动。如果鹿被困在了公寓里，它是不知道该如何逃跑的。你必须给它创造条件。我觉得在这方面，警察做得很好。现场的警察想出一个逮捕这只4蹄逃犯的办法。他们打开前门，让鹿自己找到出来的路。在那一瞬间，他们的计划好像奏效了。我们想的是，他出来之后肯定会跑回树林里的。但他刚刚出来，又猛地转身，冲向最近的沙发。我觉得那只鹿跑到这儿，又冲了回去，冲回几乎毫无逃跑机会的公寓里。那唯一合理的解释就是它没法从这儿逃跑。那边呢，也有人在围观，所以他转身跑回让他感到安全的地方。他又进去了。在鹿躲回他那舒适的临时公寓后，警官们开始讨论别的战术。但他们还没来得及行动，他又出来了。但这一次，警察把他的后路阻断了。他发现一道缺口，立刻跳了过去，闯祸。实际上，鹿都是色盲，再加上早晨光线明亮，这只鹿分不清什么是真，什么是镜像。他可能是看到了窗上的倒影，觉得能从那儿逃跑。那是他的机会之窗。哦，天哪！神奇的是，鹿并没有受伤。在鹿造成更大破坏前，罗斯科尔必须赶紧行动。鹿是一种很大、很壮、很快的动物。如果它冲着你过来，你没有反应时间。准备了一支麻醉枪。动物管理处的人就在人行道上，在3号公寓旁，给他准备好了装备。突然，反复无常的逃亡者又想出风头了。他径直冲向维修主管里克马克尔。我正在拍摄，我从镜头里看到那只鹿正瞪着我，所以我赶紧让路。一场胜利大逃亡，这只闯祸的鹿扬蹄奔向自由。他刚逃跑，紧张的对峙就结束了。这只鹿能自己逃跑，真是再好不过了。我不用再冲他开枪了，没有人受伤。他从哪儿来的，回到哪儿去了。虽然这只鹿留下了一个烂摊子，但他擅闯民宅的日子总算结束了。
天哪！这头离群的鹿是不请自来。在南佛罗里达，也有一个不速之客擅闯晚宴，引起惊叫连连。我们有几位客人来吃晚餐，我听到前门有动静，出去一看，门口有头猪，他还想进屋子里来的。动物管理处的人想用一袋食物把它引出来，计谋眼看就要成功了，直到动物管理员把手放在了他身上，这让母猪突然发起疯来，从他们手中溜走了。现在真正的追逐上演了，再次尝试牛仔风格。被套上绳子的猪叫得像杀猪一样。好戏正要开始时，贪吃的猪挣脱了。这下他可闭嘴了。最后，这头猪总算厌倦了，他想休息一下，人们这才把它抓住。一头小猪来赴宴，一路嚎叫跑回家。不请自来的猪把晚宴变成了不愉快的闹剧。接下来，另一个讨厌的家伙在不欢迎他的地方四处嗅探。2007年5月，克里斯托雷斯的奶奶爱丽丝要搬到他的社区了。克里斯很高兴。我的奶奶就像是我的第二个妈妈，小时候一直是她在带我，我们一直在一起。我有一些日子没见到她了，因为我搬到了德克萨斯，而她还在波多黎各。为了庆祝，他打算带奶奶去他最爱去的动物园。他以前从来没有去过动物园，他很激动，我也是。重要的一天到来了，克里斯想把它全程拍摄下来。我想把带奶奶去动物园这美好的一天记录下来。他们径直去了克里斯最爱去的区，这是水獭区，平时到这儿来都会看到水獭在嬉戏。突然，奶奶证明了她不是菜鸟水獭观察员。其实是奶奶先告诉我的，她说：“你看那边，一只水獭跑出来了。”这只水獭不知道怎么从篱笆上爬了出来，爬到了它不该去的地方。人们很快就发现，这只滑溜溜的水獭不仅是想出风头，我觉得它不应该爬出来，它想逃跑，冲击水獭。水獭遍布在北美的河道里，它们流线型的身体非常适合游过河流，游到岸上。这名逃犯用他高超的技艺跳过篱笆，大胆地追求自由去了。我刚一转身，他就跳进水里了。一只水獭跳进去了，瞬间他就消失了。突然我在动物园另一边看到他了，他正在那儿闲逛呢。但正当克里斯调转镜头时，水獭消失了。我以为他回到水里去了，回到属于他的地方，不会危险到任何人了。但克里斯错了。突然我听到一声尖叫，我想出什么事儿了，于是我就过去看看。我看到人们都在朝我们这边跑。逃跑的水獭上岸了，找人帮忙！水獭跑了。他在寻找玩伴。突然水獭冲着我们来了，其实呢，它都跳到我身上了。这种热情并不是相互的。我赶紧把它赶下去，我可不想被那家伙咬上。可怜的水獭，对奶奶来说，水族馆这段路可真漫长。这段插曲把我奶奶吓得够呛，她想让我赶紧离开水族馆，但我想我得把这个拍下来，这可不是每天都能碰上的。接着，爱吃鱼的逃犯注意到了一群学生。水獭是高度社会化的动物，在自然界，它们通常以家庭为单位生活、捕食和玩耍。但这位河边居民的社交技巧还不达标。每个人都在跑在叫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水獭呢也受到了惊吓。终于，一位管理员出面对付这个小淘气了。管理员来的时候提着个桶，我猜里面装的都是鱼。
但水獭还没有准备好回家。看起来动物园的管理员也没那么容易就抓住它，这个工作一点也不容易。管理员被耍得团团转，这幅场景吸引了围观的人群。两位管理员都在忙着抓水獭的时候，孩子们就觉得这挺好玩的，真是一团乱。随着人群越来越多，想抓住它越来越难。尽管周围全是人腿，水獭还是发现了一条逃跑的路。它奋力朝缺口处挤，但管理员挡住了它的去路。这个狡猾的家伙很难抓住，局面快要失控了。几分钟后，所有的工作人员都让我们离开，因为这里不安全了。爱丽丝奶奶巴不得快点离开。克里斯带她回家了。水獭最终被抓住并放回泳池了，风波也许平息了，但爱丽丝奶奶仍未做好再次游园的准备。水獭回到了属于它的地方，下一个逃犯还在扬蹄狂奔。沃斯堡，德克萨斯州著名的长角牛之乡。2006年7月14日，希瑟威尔逊正在上班的路上。作为善待动物协会的牲畜管理员，他接到了一项任务。照顾好动物，这是我们的头等大事。但他的头等大事要变了。我接到防虐待动物部门的电话，通知我沃斯堡市中心有个动物。警方把整个社区都封锁了，有个逃犯在到处游荡，现在正背靠着墙抵抗。动物管理员步步紧逼，这个流浪汉只有一个选择：往前冲。我们大吃一惊，野猪顶着一张床板，气势汹汹朝我们冲了过来。通缉野猪。据估计，仅在德克萨斯州就有200万头野猪。随着数量不断增加，野猪开始入侵居民区，并造成严重破坏。它们能啃能咬，非常好斗。我们立即带着所有的装备前去支援。即使野猪被套上了，希瑟也不想冒险。在沃斯堡的郊外，可不常见到这个。心惊肉跳的不止他一个，这头野猪发疯了。他不顾一切地想把头上的东西弄下来。拱篱笆看来起作用了，但哼哼的母猪仍未平静下来。在德克萨斯的沃斯堡，牲畜管理员希瑟威尔逊正忙着对付一头发怒的野猪。在安全的马路上拍摄的是新闻摄影师汤姆·里姆。对，他完全的发疯了，他不想被抓住。当野猪冲过障碍物时，局面一度失控。我们必须小心，因为这头猪很大，它有点恼火，这就让事情变得有点危险了。逃脱后的野猪报复似的冲上大街。我知道我应该把摄像机从三脚架上拿下来，扛在肩膀上，追着野猪跑。野猪还在逍遥法外，只有一个人挡住了他的去路。好了，现在猪已经出来了，我的第一反应是我必须改变它的方向。希瑟引开了猪，结果发现他得和这个敢死队员单挑了。这是我头一次单挑一头野猪，当时感觉就像慢镜头一样，你根本就没有时间四处看，发生的太快了，它直接往我身上撞，把我撞翻了。这头浑身横肉的野兽到处乱撞，没有一个人能确保安全。这事儿变严重了，可能有人会受伤。我很不想这么说，但我记得自己当时想，希望受伤的那个人不是我。气氛越来越紧张，警察拿出一套特殊装备，希望能缓和形势。警察拿了根套索杆，他们想把套索套在猪头上。但这个猪头可不是那么容易能上套的。
我们绕着圈子跑，跑了一圈一圈又一圈。我记得我当时在想，他们不可能抓住这头猪了。其实我们想用身体筑起一道篱笆，可惜人体篱笆有太多漏洞可钻。他要逃跑，他不想轻易放弃，他不想被逮住。对付这种滑头，这位警察不想碰运气。一位警察拿了一块大木板，我猜他想用木板拦着他，免得他跑到东北边的第28大道。这个四体歹徒一点也不怕，反而向警察发起冲锋。情况越来越糟了。为了逮住这只猪，他们得先把它制服。计划是用套索杆赶着它走，把它累得精疲力尽。这是我们用的一种工具，一般用来对付狗、猫或是野生动物。它能让你和动物保持距离，不会让你受到任何的伤害。一旦把套索套上动物的脖子，你就把它收紧，这样就可以随心所欲地让它往任何方向走了。抓住这头猪太难了，花了不少时间。它太反复无常了，想从我们手里逃走。在气喘吁吁3小时后，猪终于精疲力尽了。它越来越慢，事情就变得简单点儿了。我们的策略成功了。等猪精疲力尽就好办了，我们就能靠得很近，套住它的脖子，大功告成了。即使被逮住了，他也不肯乖乖。然后他们又遇到了一个难题，那就是取下他脖子上的绳套，把它装进他们带来的笼子里。把这头猪塞进一个小笼子可不容易。我觉得他们没有对付这种动物的必要装备。警察无法把这个囚犯塞进小笼子里，只能用重力来对付他了。又哼哼了几声后，这块大培根终于要回家了。对希瑟来说，这次经历让他明确了一件事：我不喜欢猪。这件事情我永生难忘。你可以这么跟朋友讲，就是你的屁股实实在在地撞上了咸猪手。为了制服这头发狂的野猪，一整队人忙得人仰马翻。但当另一个重罪犯在圣诞节前逃脱后，只有一个人能力挽狂澜。这是加州圣玛利亚，还有2周就到圣诞节了。牛仔鲍勃·阿奎斯塔帕切放牧时接到的求助电话，几乎让他惊掉下巴。又震惊又好奇。附近的草莓种植园请鲍勃用他高超的套索功夫抓个逃犯。我不知道怎么办，不知道说什么。我尴尬地沉默了一会儿，然后说：“好吧，我马上来。”如果他觉得抓住这个节日逃犯很容易，那他会得到一个节日惊喜。通缉、驯鹿，靠驯鹿可不是鲍勃的专长。我有一次差点套住过一头鹿，也试着套过几只麋鹿，但从来没有套过驯鹿。鲍勃到草莓园时，迎接他的是一片混乱。几位农民正在追赶他，想用普通的绳子捆住他，还有人骑着自行车在追他，但他们徒劳无功。他们这么做只会吓着那可怜的东西。罗斯格拉西亚拍摄了整个过程。他们想到的第一个策略就是包围他，有5个或者6个人围着他。他们开始慢慢的缩小他们的包围圈，想把他围进一个小圈子，然后抓住他，再给他套上缰绳。
但包围这名圣诞逃犯没那么容易。这是一块很大、巨大的草莓地，不是一小块草坪，上面种几棵草莓，然后把它拿到杂货店去卖。这片地大面积种植草莓，是要供应给整个州的。让主鲁人头疼的还不光是草莓地面积大。这里的地面是坑坑洼洼的，而且走起来很费劲儿，因为是松软的沙地嘛。如果你去过海滩或者游乐场等地方，你可以想象，在沙滩上跑几乎是不可能的，每走一步都会陷得更深，腿上就像是绑了很重的东西一样。想要追什么东西的话，甚至光是走动也很困难。眼看不可能抓住他，人们只好寄希望于天降元首。有人开玩笑说：“求圣诞老人吧，他知道怎么抓住他。”追捕已变成节日闹剧，追捕驯鹿的行动一无所获。于是种植园主改变了战术，他们想用另一只驯鹿来引诱他。他们放出了另一只驯鹿，希望能激发它的本能。他们以为第一只驯鹿会被第二只驯鹿吸引过去，这会是一次天作之合吗？这个办法也未能奏效。显然，这只驯鹿不是他喜欢的类型。驯鹿没有搭理他的相亲对象，掉头朝最近的路上跑去。由于正值假期交通高峰，路上到处是汽车和行人。这种局面需要一位救场英雄。鲍勃策马赶来，力挽狂澜。鲍勃与驯鹿保持着一只鹿角的距离，准备用套索套住它。我正想从他后面甩套索套住他，他又抓住机会溜走了。驯鹿比我见过的任何鹿跑得都快，也比我追过的大多数郊狼跑得都快。驯鹿是卓越的长跑健将，如果全速奔跑，它们的时速可达80公里。所以，圣诞老人送礼物才送得这么快。这绝对是精彩的圣诞节开场！一只驯鹿在市中心羊蹄狂奔，一个牛仔在后面紧追不舍。当新闻摄影师看到这头巨鹿奔向何处时，惊奇变成了惊恐。驯鹿跳过铁轨。这片地区很繁华，最不适合野生动物乱跑了。路上一直车来车往的，附近还有一个公园，有一所学校。2名毫不知情的行人挡在狂奔的驯鹿前方的路中央。在圣玛利亚，并不是每天都能看到野生驯鹿，居民们都想好好看看，他们将感受到这辆北极特快的蛮力。太危险了，差点撞到他们。好奇差点害死猫。这时候大家才意识到情况有多危险。这只逃亡的驯鹿闯进了居民区，警察终于出面来对付这只狡猾的鹿了。我们一直追着驯鹿来到这些街道上，有几辆警车停在那儿，堵住了路。鲍勃骑马赶到，套住了这只穷途末路的驯鹿，结束了节日大追捕。我注意到那儿有根很方便的灯柱子，我把绳子缠在了上面。看来今年的圣诞节还是不会早到了。对逃跑的驯鹿来说，灯已灭了，总算解决了。他那些拉雪橇的伙伴已经就位，该把他也打包送回去了。但运送一只90公斤的鹿并非易事，拖了好几次，终于把它拖进去了。鲍勃离开了，回味这疯狂的一天。我从来没有把任何东西拴在路灯柱子上，没骑马跳过城里的大街，没有捆过任何东西。那天没一件事是正常的。不知道圣诞节礼物能不能按时送到？牛仔骑马赶来，轻松抓获了这只圣诞节逃犯。在韩国首尔，一对动物演员大大破坏了餐厅里食客们的兴致。
一头穿着晚礼服的大象决定不请自来，闯到一家餐厅里。餐厅里，这头小飞象的2个约会对象已经占据了一张2人桌。今日特餐：烤象臀。一位惊慌失措的女服务员勉强挤过这对卡在墙壁里的顾客，但她没有留下来帮他们点菜。这大象要怎么做才能在这儿讨点花生吃呢？最后，衣着讲究的随行人员进来把大象拽出去，把他们送回动物园的游行队伍中了。希望他们没忘留小费。并不是每个动物逃亡者都会悄然离去，有时捉拿者要冒点险才能打破僵局。这是1月一个寒冷的早晨，在新泽西小瀑布镇一个宁静的郊外社区，勒内·罗洛夫在家里被一个奇怪的声音吓了一跳。我在楼上听到嘈杂的人声，于是向窗外望去。一群人正指着勒内院子里的一棵树，真是难以置信，我不敢相信我看到的。他顺着他们看的方向望过去，我确信自己看到一头大熊趴在树上。勒内·罗洛夫不敢相信，他家后院里竟然有熊出没。通缉黑熊。黑熊生活在森林里，擅长爬树，但这头4个爪子的肇事者选错了树枝。小瀑布镇是个小镇，它的位置很方便，它靠近公路和曼哈顿。我想它很美。安静的郊外街道很适合朝9晚5的通勤者，但并不经常有熊出没。这儿以前从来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儿。勒内的房子有些优势，它藏在一排排的老松树后面，又在山上。它的确被掩盖在树林深处。在小瀑布镇，基本上只有这一栋房子在树林里。但这头笨手笨脚的熊看来并不担心自己的危险处境。既然这头熊不太可能让步，人们只好叫来了权威人士。野生动物专家鲍勃·埃里克森很快赶到现场。我们一下车就看到了院子里的情形。熊趴在树上，距地面有近8米高。近距离观察后，鲍勃有个惊人的发现：这头熊被打上了标签。这头熊的确有过犯罪记录。1997年10月，他闯进了一个营地里的餐厅，在树上歇够了，这头毛茸茸的黑熊又开始往上爬。等我们到了这儿，准备好枪要射击时，熊又爬得更高了，爬到树的更高处了。它已经到房子的上方了。它爬得越高，就越危险。这是个危险，是个公共安全隐患，你必须控制住它，你不得不控制住它。鲍勃只有一个选择。我们装上麻醉针，准备行动了。我尽量给自己找一个最佳的射击位置。若是一击命中，熊会失去意识并自由落体，因此他要用上一个至关重要的道具。我们决定用消防队给我们的网，让12个身强力壮的消防队员把网给撑起来。勒内简直无法相信发生在他家后院的这一幕。我觉得这就像动画片里看到的，男人们撑着一张巨大的蹦床式的东西，想要拯救某人。但这头熊可不是只驯服的泰迪熊，每个人都各就各位，网也撑好后，鲍勃准备出手射击了。确实需要一点时间，我有点紧张，我们也有点害怕，要确保一切顺利，要确保射击视线非常清晰。每个人都在抬头望天，他就位，瞄准，射击。真走运，麻醉针命中熊了。可是熊会掉在地上吗？消防员能接住它吗？
我们能看出熊开始受镇静剂的影响，它开始咬嘴唇。你能感觉到它的爪子已经越来越难抓住树枝了，它渐渐地抓不住了。就这样，它松开了爪子。它向后跌了下来，几乎翻了一个跟头。它的前腿和后腿不受控制地乱甩，最后跌落在地。这可是小瀑布镇的一次大跌。这是高速自由落体，就像从飞机上跳伞，时间很短，也就1/10秒。砰的一声巨响，熊跌落在地上了。当时人群一片寂静。熊是下来了，但它绕过了安全网，可是重重一摔把它摔清醒了。消防员们纷纷逃跑。伙计们快跑，没有退路了，快快！130公斤重的皮毛从天而降，肯定会让人夺路狂奔。因为栖息在树上的野兽开始躁动了。几秒钟后，它起来了，麻醉针明显地扎在它的臀部。他还有足够的力量，他能够站起来，步伐有一点蹒跚，走了几步。刚走几步，镇静剂起作用了，他倒下了，药起作用了。这一刻终于能长吁一口气，可以说好了，我觉得我们把这事儿解决了。倒下，出局。他检查了熊，没有受伤。在大家的帮助下，他把熊装进了笼子。亡命数月后，这头熊终于被关进大牢。我确信自己永远不会忘记这一天，有许多天都很难忘，但这一天尤其难忘。不可思议的逃脱，步步紧逼的追捕，出乎意料的僵持。这就是野生动物逃脱变成动物大逃亡后会发生的事。